你们听说了吗？最近黄刀夏侯惇特别强，他那个让人完全看不懂的吸血量，就连马超这个边路霸主在他面前也只有挨打的份儿。那更离谱的并不是这个，而是只要被他稍微拿到了一点优势，下次再见面的时候你就知道什么是恐怖了。我们两个都是气急，满血马超被我们打了一套之后真的就是没血了。这是夏侯惇的伤害你敢信吗？马超就出来露了个头，然后就必须回家了。那这个时候肯定就会有人说了，你光揍马超算什么本事啊？那打野一抓你不就没了吗？那请大家看好这波，这边我们也是老规矩，把马超揍回家。打得太兴奋，一不小心还扛了两下塔。这个时候云中君过来了，云中君大招躲技能，其实我刚才没有技能。云中君这个英雄战路有多强大家都知道的，他满血战路我半血，把他弄死之后我基本都没有怎么掉血。我这把游戏打的也是三十星的排位赛，并不是说对面多菜，而是他们在潜意识里面就觉得夏侯惇就仅仅增强了吸血也就那个样子，殊不知夏侯惇现在已经完全变成一个顶级边路了。老粉丝都知道我这个人没什么技术的，但就在昨天晚上我用黄刀夏侯惇真的是赢爽了呀。我的分段也不高，就是巅峰赛1700，排位赛三十多星。你们可以这样想，一个不玩夏侯惇的人直接上手就能打出这样的战绩，但凡稍微会玩一点，一天上十颗星没问题吧。我昨天打了一晚上没有发现任何一个能够克制夏侯惇的边路。我吕布第一个不服。哎，说到吕布，那我想屏幕前的小伙伴们最关心的问题就是夏侯惇能不能打得过吕布了。这个大家完全不用担心，就这么说吧，前期追着吕布打但是不太好杀，到了中期有了经济优势，吕布见了你就得开大跑。肯定有很多朋友不信，那我们拿事实说话嘛。由于一级那波我们要抢河蟹没有线权，所以说被吕布消耗在所难免。一开始你掉血肯定会比他多，但是这个时候千万不要怂，被动出来完全可以跟他站撸。对面吕布应该带了几个货源，这波对抗他打了我三个暴击，但就算这样他还是要闪现跑的。那这个时候就会有朋友说了，哎，这个吕布不会玩，他不会拉扯。其实拉扯这种东西要看双方的操作，对吧？他的一技能如果能碰到我，那我的一技能肯定也能碰到他。就像这边他走位躲了我的一技能，那我也可以走位躲他的一技能啊。你只要会跟他保持距离，他就算二技能减了速也不一定砍得到你。那吕布四级之后岂不是可以吊打你了？四级之后嘛，恰恰相反，四级就是吕布噩梦的开始。这边我们两个互相控了一个一技能没什么问题，追着他打就完事了，吕布完全打不过你的。可以看到他掉血非常多，这边吕布也是用大招躲了我们的一技能击飞，吕布开大的时候会稍微有点疼。吕布也是连着打了我两个暴击，成功把我的被动打出来了。有了被动才是真的嘛，技能衔接普攻蹭蹭的回血，吕布越打我血越多，这不就单杀了吗？一刀直接带走。哎，哎呀，虽然我现在依旧是0-0-0，但是吕布已经完全都被我压制住了。那我奖励自己一只云中君，不过分吧？开局四分半了，我都没有开张，跟吕布可不能和平发育啊。这个吕布他也是学聪明了，大家看他的操作，依旧是大招躲击飞，然后把我的被动打了出来，就不跟我打了，搞得我没有东西可以吸血啊。那这个时候我说我马上就把这个吕布越塔杀了，肯定会有很多人不信。在大多数人的认知里面，一个半血的夏侯惇怎么可能具有越塔杀大半血吕布的能力？但事实就是如此，黄刀夏侯惇他真的可以。然而最离谱的还在后面，这边刚刚吃了两口药，韩信就把我的恢复打断了。赶紧大招出来，我说我现在可以把这个韩信反杀了，你们信不信？你现在一个技能没有，打死我都不信。我没技能，韩信也没有啊，现在我们两个都在等技能，但是我这个站位成功预判了韩信的预判。韩信你给我坐下，就这反杀能力，我必须再奖励自己一只云中君。这波反杀韩信我是没有被动的，完全就是靠高额的伤害把他给秒了。别说韩信，当时我自己都傻了。当然了，黄刀夏侯惇最大的优势就是打经济特别快，你就像我11级吕布8级，他拿什么跟我打呀？先把防御塔拆掉，你看这个满血吕布掉血掉的多快，瞬间半管血就没了，他没办法的，只能大招跑。后期能不能打得过吕布我不知道，因为昨天晚上遇到了三个吕布，没有一个能拖到后期。当然了，这把游戏队友也很给力，是顺风。顺风的夏侯惇我都不知道怎么形容，就像这一波我没想打韩信的，就想打个蓝，然后这个韩信就跟纸糊的一样，摸了两下他就没了。切换一下素材，现在打的是关羽，关羽也是当下比较猛的边路之一嘛。这边我是3级半血，吃了一口药，关羽已经到4级了。4级的关羽肯定是想杀我的，但是完全不慌，先叫个盾，然后惩戒小兵升到4级。4级之后有了大招，你就可以空大了。但没关系啊，就算没有大招，光用1-2技能依旧能反杀他。金草丛往前走，然后一个扭头骗过关羽，你这样一来1-2技能不就好了吗？对面这关羽会玩的，但没办法，夏侯惇的强度就摆在这里。在边路，元哥也是有一席之地的。好家伙，又要霍霍元哥了。打元哥嘛，9级打7级根本不能怂。什么？你问我为什么9级？那当然是因为我带了黄刀啊。这边又空了一个大招，没什么问题。没有大招，1-2技能把元哥带走，反向预判，元哥大闪都跑不了。打元哥这种脆皮，就是被动都不需要出来的。今天的视频用了很多素材，看起来可能会有些乱，打了很多英雄，就是想让大家明确的了解夏侯惇的强势之术，可以放心的拿去上分。
然后今天的这个视频我也是制作了很久，在这里希望大家帮我点个赞，不知道可不可以啊？要赞结束。那么现在对面满血干将是吧，让你们看看什么叫做血条消失术。我都没有二技能的，大招一技能接普攻干将就没了。我觉得黄刀夏侯惇肯定会削，因为他这个强度已经超过了赛季初的那个黄刀白起了。我目前想到唯一能轻松克制他的就只有貂蝉了，马可和吕布都不行。总之看到这个视频的快去玩吧，早玩一把就是赚到一把，他绝对可以让你体会到什么叫做无敌的感觉。最后铭文出装就是这一套，我也是用的国服夏侯惇的出装，真的特别好用，大家可以截图保存然后去备战哦。